沿用 Fujifilm 传统的机顶转盘与拨杆设计， X-T30 Two 拥有相当直觉的操作体验，只要熟悉一下就能快速调整各种参数，再加上脱胎于自家底片技术的软片模拟模式，能够还原出底片特有的纹理质感，轻松就能创作出富有艺术感的照片内容，很适合想透过数位拍摄呈现底片质感的使用者。即使属于入门机种， EOS R50 依然具备相当齐全的规格，包括可旋转触控荧幕、观景窗等一个都不少，搭配官方三脚架也能达成串流直播或垂直拍摄等，不管是用于拍摄影片或日常出游都绰绰有余。最吸引人的是价格相当实惠，搭配齐全的原生与转接镜头，对新手来说很适合作为人生中第一款微单眼。最先发展全片幅反相机的 Sony， 在机身电子性能上向来处于领先地位。A7C2 的自动对焦系统除了可辨识人眼与动物以外，就连鸟类、昆虫、车辆也能精准侦测，拍照与录影时都能完美紧跟焦点。此外也采用旁轴观景窗造型，以此削减军舰不宜获得更轻的重量，在画质与体积之间取得完美平衡。因应现代人崇尚轻便装备的需求， Fujifilm 推出旗下最轻巧的微单眼 XS20， 搭载最先进的 X-Trans CMOS 4感光元件与新一代处理引擎，无论是对焦或成像品质等都拥有出色表现，而超低的耗能也大幅强化整体续航力。一颗电池最多能拍摄750张照片，满足一整天在外拍照的行程。ZV-E10 专为影片录制与自拍而设计，运用简单的按钮即可进行操作，有效省去拍摄时的调整时间，搭配额外购买的蓝牙手把还可自由控制各种设定。而在硬体方面也相当亮眼，内建的指向性三音头麦克风能清晰收录人声，各种配件更相当丰富，推荐给经常拍摄影片作品上传网络平台的影音创作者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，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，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